各位全国投资朋友大家好，欢迎大家再度收看操盘高手，我是高宪荣。您现在收看的节目是我们在10月26号跟大家所做的专业台股报告，继续提供大家最专业的解盘分析，希望对您的操作能够有所帮助。当然也都欢迎大家，当缘分到的时候，让我们一起来征服国海，共创双赢。好，我们先来看到美国股市是在这里持续的一个走高，尤其道琼指数的部分，从低档最低杀到28,660点之后呢，昨天反弹最高已经来到31,876点，这波反弹已经有3000多点的幅度了。那台北股市昨天还在继续破底，今天指数开一个平盘震荡之后，盘中靠着疑似政府在这里点火金融股，让指数拉高上来，盘中涨了125点，不过收盘只小涨个62点。这个盘这样子算是止跌了吗？好，当然更多投资朋友现在都在问，盘跌到这里了，很多人手上一堆航运股套牢，半导体股也套牢，这时候本利比已经这么低了，可以继续加码，可以继续跟它摊平，可以买来做长期投资吗？好，我们来看一下，这是今天很多人在问的问题，包括了现在半导体股，像是联电，世界这个联电，你看到上半年的 EPS 是多少？上半年 EPS 赚了这个3.35元，那等于一年可以赚个6.6块嘛，很多人就直接乘以2。那股价呢？现在才38块，代表什么？一年赚6块多，股价3字头，本利比5倍而已。好，那包括了像利基电，你看到这地方上半年的 EPS 赚了3.8块，那一年如果赚个7.2块来算的话，现在股价多少钱？30块，本利比也是多少？5倍而已。甚至航运股，这地方阳明上半年就赚了33块，一年用66块来算，现在股价6字头，本利比1倍而已。好，万海啊，这地方上半年赚了25块 EPS， 一年可以赚50块耶。好，现在股价也是6字头而已，本利比也是1倍多而已。好，这样这么便宜的本利比，5倍1倍，是不是啊？赶快进场！好，如果没有的话，买来长期投资，套牢的话，赶快加码摊平呢。好，我先提醒大家，很多人做股票，常常就是有这种迷思，只要股价越跌，本益比越低，就是最大的利多。所以只要股价下跌，就要怎样？本益比越低，当然就是勇于加码，跟它摊平，摊到底，摊下去了。可是你会发现，到最后怎样？越摊越平。为什么会这样呢？这么说好了，结果是什么？其实提醒大家，当一家公司你看到的本益比很低，大部分都是用过去的获利数字来算。但是股价在下跌，其实已经提前在反映公司未来的前景，获利可能会出现衰退的状况，只是你看到财报数字是过去的数字，还没有来得及反应而已。等到哪一天你发现财报公布，业绩在大幅度衰退的时候，股价已经跌到哪里去了呢？好，我们就用一档大家很熟悉的股票来做说明好了，宏达电。好，当它股价如日中天的时候，涨到1300，那一年2011年，好，这个 EPS 赚了多少钱？大赚73块的 EPS。好，那从1300开始拉回，跌到1000块的时候，当时就听到很多投资人在讲，哇，一年可以赚70块，这么好的公司，1000块，这个一年可以赚73块的 EPS， 这么好的公司，股价1000块，其实本利比只有15倍，不贵啊，便宜啊，所以很多人在1000块就赶快大力买进。后来你发现，怎么还在继续跌？跌到700块的时候，哇，一年可以赚70块，剩700块了，本利比剩10倍了，哇，越来越便宜，当然继续跟它加码下去。好，这时候你发现1300到700，你已经觉得跌很多了吗？还在继续跌，跌到这地方剩500块的时候，本利比剩7倍了，又有一堆人继续加码摊平。啊，摊到最后，你发现过了一年，2012年的 EPS 公布出来，居然从前一年大赚73块，掉到剩下多少钱？20块了。问题出在，等你看到它 EPS 剩下20块的时候，股价已经从多少？从1300跌到1000，跌到700，跌到500，跌到剩下300。而且重点是，跌到300块的时候 ，EPS 20块，
本利比一算怎么又是15倍了，你会发现啊，本利比原来不是这地方股价上涨的一个保证，相对的它只是在反映为这个地方公司可能已经获利衰退的疑虑。好，重点是再过了一年，2013年的 EPS 剩下多少，变成亏损了1.6块啊，股价又剩下多少，又从300块，你觉得1300掉到300已经够深了吧，你如果300块继续加码摊平，你会发现你这里买个100万下去，你又赔了50万，又 50% 不见了，因为它又是跌到剩下150了。这时候你才发现150啊，本利比剩多少已经算不出来，因为它已经变亏损的，变成负的了。甚至到了再过了两年 EPS 大亏18块的时候，股价你以为150够便宜了吗？还又跌到多少？40块。换句话说，如果你这样一路加码摊平下来，1300跌到700你觉得够深了，700跌到300也是腰斩，300你觉得够深了，你买个100万下去赔到跌到150你还是又赔了50万，150你觉得跌得够深，你再加码100万你又赔了50万，因为掉到剩下多少，腰斩再腰斩。各位投资朋友，所以这就是我之前再三叮咛大家，一个操盘高手的正确观念是什么？产业趋势会决定股价的方向，只要景气有下滑以上状况的公司，本益比再低，记得也不能买不能报。而且重点是，当股价走势不如预期，它可能就已经代表未来的产业已经看到这地方下滑的疑虑。所以无论如何，不要跟股票谈感情，该出就出，绝不加码摊平。这是宪龙老师，你会看到我常常再三叮咛大家的一个观念。所以现在你看到我之前为什么一直跟他讲，只要业绩数字在下滑，产业趋势有下滑疑虑的，航运、半导体啊，这个手机、笔电，这我都不厌其烦在跟节目当中跟他讲过多少次了，该断、该舍、该离，记得就是要断舍离。好，这一点希望大家过去我再三的叮咛有听进去，能够帮助到你，帮助到你能够避开很多赔钱的风险。那接下来的行情呢？好，那我的看法仍然没有改变。上个礼拜指数跌到12698的时候，就已经跟他提醒，跌到这个地方破底跌深，当然看起来随时都会有反弹的机会啦。只是面对着现在经济面，好，中经院都已经下修2023年的 GDP， 不保三，而且院长也跟大家讲，最坏的状况、最坏的日子还没有到，明年还会更辛苦。这也是我之前所说的，很多产业现在的景气，你以为很糟了吗？只是在秋天而已，真正的寒冬还没有到来啊。那未来很多公司的获利公布出来，都可能获利数字大幅度下滑，业绩大幅度衰退，甚至亏损都有可能。那个利空还没爆出来之前，股价都可能持续的还有更低点，所以这种股票不能一直摸底。好，反弹该找卖点就是要找卖点。更不用讲，现在这地方还有政治面，这地方习三度连任之后，2023年会不会什么以战逼和逼谈的状况，我们不知道，也不评估。我只说那个风险意识还是要有。所以在目前经济面仍然持续在下滑，政治面又有这地方这个两岸关系的风险的情况之下，提醒大家在这里的操作，空头市场低点不能够去预设立场，底部讯号。长黑破底，爆这个长黑啊，这个爆量长黑，以及这个融资断头卖压涌现，再度出现之前，记得不要一路的抄底下去。这里一定就是怎样，先顾好风险，再来掌握赚钱机会。那为什么宪龙老师都会先提醒大家很多风险呢？你就会看到，其实很多风险，我不是现在才跟大家讲，很多都事先就跟大家做过叮咛，包括台积电。这两天大家都在讨论这地方这个公司发的内部信说什么现在真的客户的一个重复下单太严重，在调整库存了，鼓励员工多休假了。对，其实你看到很多我都事先提醒了，这是去年四月份台积电在600多块的时候，我们再三提醒，那时候台积电还在继续上修资本支出到300亿美金，大家还在看到台积电的获利数字大幅度成长的时候，我都再三提醒，未来台积电的三大隐忧还没有解除，其中就是 overbooking 重复下单的问题，这个严重性，我跟大家600多块的时候就已经在提醒了。
也包括当时 Intel 这些半导体厂都在做产能扩充竞赛，也提醒过大家，这在未来这两三年会造成一旦需求减弱之后，供给又大增，到时候就是严重的供过于求。所以在当时台积电600多块的时候，我们跟他提醒过，这里还能够去跟他 all in 吗？只能够顶多强强短而已啦。而且记得，只要利多出笼，就要记得这样见好就收。为什么当时要提醒你？当现在的台积电一路的下跌，从六字头已经跌到剩下370的时候，今天最低跌到370了，还在继续跌的时候，你就会了解很多风险，我都事先提醒过大家，希望能够让你避开。也包括了这地方大盘指数的部分，年初突破18034，涨到18000，多少投顾老师他们拼命这个喊19000、20000、30000点的时候，除了技术面提醒过大家高档背离的讯号、中期回档的危机，现在大家最担心的习三任，习近平进入第三阶段这个连任，全面掌权之后，2023年两岸关系会有什么样的变化？其实你也看到，这是在今年一月份大盘18000的时候，别人在那拼命喊20000点、30000点的时候，我就已经在提醒大家，2022年的三大风险，除了美国结束量化宽松、资金行情在扭转，两岸关系我也说过会造成今年股市非常大的一个影响的变数。所以你看到很多风险，我都会事先提醒大家，因为这就是谢龙老师做股票的原则：先讲求不伤身体，再来讲求效果，先去考虑风险在哪里，再来是从风险当中去评估怎么把风险降到最低，再来稳中求胜，稳扎稳打的掌握赚钱机会。这就是谢龙老师在做股票操作下来20几年，为什么仍然能够长长久久在这里，最重要的原因。好，那我们这个都会继续的坚持下去。当然接下来的行情仍然叮咛过大家，当在这里行情仍然有继续经济面下行的风险、政治面的干扰之下，如何去顾好风险但是又想要赚钱呢？所以你看到我都再三的提醒，对不对？最好的操作策略是什么？不就是我们所说的快打当冲作战？因为你看到我们的快打当冲讲求的是什么？盘中满手赚了就走，重点盘后有赚没赚，保持空手，这样子不敢说没有风险，但是不是能够帮你讲风险降到最低最低？因为你不会抱了满手股票，每次都想要重压流仓跟他拼一把的时候，碰到股市的下杀重挫，到最后哇满手套牢，越套越深，越赔越多，我们不会。但是我们盘后保持空手，把风险降到最低，还是能够稳扎稳打的掌握赚钱机会。就是这样的操作之下，我们会继续努力下去。当然接下来的行情我也叮咛过大家，做当冲记得不是在盲目的追高杀低，而是要每天按照 SOP， 第一步观察盘势，决定好多空，第二步找到符合条件的个股，确认转折才果断出手，最重要遵守纪律，严控风险，理性操作。举个例子，像今天我们锁定了2481的这个强茂这档个股，当利多频传之下，早盘开高一度拉高，发现有大户在这里拉高出货，转弱讯号出现的时候，建议会员朋友做个短空，先卖后买。那这是今天早上10:08短空2481的强茂，技术面讯号转弱讯号出来，我们定价53.5到53.9之间先做卖出，停损目标也都有定好。那只是今天的盘势比较焦灼，一直到了这个12:14的时候，两派大户在那里多空对峙，有人在出，但也有人在撑。所以当时我们市价54块附近，建议会员朋友先做买回。那明天再找赚钱机会。这是我们的操作原则。先求稳，再求胜。有疑虑就先收回资金。无论如何，当天带你进，一定就当天带你出。当然可能有些投资朋友说，这老师好奇怪，今天这样没赚钱呢，卖在53.7，54买回赔个3毛钱啊，这样要拿出来讲哦。没错，这就是谢龙老师这么多年来的坚持，坚持带给大家专业、用心、有诚信的操盘服务。什么叫诚信？也就是当你看到其他投顾老师永远就告诉你啊，你看我天天都在大获全胜，每天都涨停板，每天都在赚大钱，当当大获全胜的时候，你加入就发现很多都假的。因为
大部分投顾老师都是怎样，都是有赚爆了一大堆的股票出来，有赚钱拿出来表演，赔钱的藏起来不说，对不对？甚至很多老师会把会员分成 N 组，每组会员股票都不一样，电视上永远有一组会员股票涨停啊，可是你加入的永远不是电视上表演的那一组，对不对？你是不是都遇过这样的老师？那信荣老师再三强调，当然我不可能保证你天天都赚，但是你看到我们坚持带给大家专业、用心、有诚信的操盘服务，所以你看到我们就是这样坚持，不说谎、不骗人，每天有赚钱没赚钱，诚实报告每一笔操作给大家看。今天好，我们强茂53.7卖出，好54买回，小赔3毛钱，我们没赚也都诚实讲。好，重点是利用这个机会，我要强调大家一个观念：做股票，尤其做当冲，很多人都是这样做。看对的时候赚个几百一两千就跑，看错却舍不得认赔，想要凹单等解套。那常常成功解套一两次、两次之后呢，就习惯凹单。但是凹到最后，总有几只股票解套不了不了套，就怎样重伤惨赔，甚至就此毕业。所以常常赚钱就一两千就跑，看错赔个几万、赔个几十万，到最后都是赚小钱赔大钱，会成为输家，就是这么来的。那你要成为赢家，刚好就是要反过来。你要成为操盘高手，就记得看对看错一定都会发生，重点当你看对，有时候小赚有时候大赚都可以，看错时小赔就赶快跑，绝对不让大赔发生。像我们今天强茂53.7卖出，对不对？54买回，小赔3毛钱而已，无伤大雅，随时有机会赚回来啊。重点是有疑虑就赶快收回资金，不要让大赔发生。等我们看对，好像这礼拜我们做郁金光，同样大呼拉高出货转弱讯号出来，那一天卖在303.5，打下来收最低297，我们298.5顺利买回，5块钱价差马上就赚回来了。百万额度操作4张，一天就可以加薪日领2万块，就赚起来了。好，当然目标还是像之前创意这样，大呼拉高出货转弱讯号出来，卖在611599买回，12块价差，好入袋。金星科也是这样，大呼辣高出货转弱讯号出来，先卖后买，卖在414402买回，又是12块价差，百万额度操作3张，一天就可以自领加薪个36000赚起来。啊，目标还是像威盛这样子，嘿，大呼辣高出货转弱讯号出来，卖在93.289.2买回，4块价差，百万额度操作12张，一天加薪日领48000，不是不可能梦想。甚至像智勤这样。有没有发现那一天大幅出货转弱讯号出来，一早130上下短空先卖，打下来目标达阵124买回，6块价差，百万额度操作10张，一天就加薪日领6万块，不是不可能梦想。重点就是这样，看错赶快小赔就跑，不让大赔发生，看对有时候小赚伺机大赚，长期下来自然就能够怎样，用最小的风险又能够稳扎稳打的来掌握赚钱机会。如果投资朋友认同信荣老师这样的操作方式，更认同信荣老师这样每天坚持不说谎不骗人，有赚钱没赚钱，你看到我都诚实报告每一笔操作给大家看，都欢迎大家认同信荣老师理念的，缘分到了一起来征服股海，共创双赢。那为了帮助大家啊，也能够利用这样的操作方式掌握赚钱机会，提醒大家特别帮您争取的万圣节狂欢趴大惊喜，天天价4折的大优惠，现在只要520，现在活动只剩下倒数3天，想把握的投资朋友，广告休息时间就欢迎来跟我们做联络，休息一下，第二阶段马上再回来。万圣节狂欢趴大惊喜，高老师给您4折甜甜价，只要52000，就可跟着高老师一起当个快乐当冲族，利用当冲为自己加薪。倒数3天，详情请洽入会专线02-2781-0909，2781-0909。运达投顾极品操盘团队，由高老师亲自带领，专业、用心、重诚信。提供给您最用心的解盘分析，最前瞻的产业观点。参与专线02-2781-0909，2781-0909。运达投顾高老师，极品操盘团队，入会专线02-2781-0909，2781-0909。
限时来电入会，让您轻松享有最专业的操盘服务。大家好，欢迎回到第二阶段的节目现场。这两天很多投资朋友打电话进来，在询问炫荣老师的极品操盘团队的时候，有投资朋友在问炫荣老师：“哎呀，这个行情现在手上股票赔一堆，想要加入炫荣老师，可是还没赚到钱，哇，又要付一笔会费，舍不得啊！啊，现在网络上好多所谓的免费的 LINE 群组，哦，股票的群组在免费的报名牌，哎，哦，不用钱呢，加入那个是不是比较好嘞？”各位投资朋友，我只是提醒大家一句话，现在的确网络上有很多免费的 LINE 群组，免费在报名牌，有些还挂着名人的招牌的时候，一定要小心一件事情，免费的往往就是最贵的。为什么呢？因为这些免费报名牌的群组，到最后你以为不用钱，你省了一点会费的时候，却可能让你血本无归，可能让你就这样，钱全部被搬走，就是这么一些东西。怎么说呢？好，今天就来跟大家公开，现在免费 LINE 群组诈骗手法大公开。第一个常见的就叫吸金大法，也就是让你加入群组之后，他会开始要求你加入他们的所谓投资平台。加入投资平台要跟着他们操作，你就要汇钱到他的指定账户里头去，才能够参与操作。那等你加入这个平台之后，一刚开始还会回报你说，哎呀，账面上现在赚了多少，不错哦。哦，你要领出来，还可以小幅度领出，其实就是把你投入的本金一部分，给你，用一直在养大你的胃口。重点等你汇入更多的资金的时候，最后想要全部领回的时候，你会发现被百般刁难，说没有办法，甚至还要要求你再付一笔手续费，其实就是要宰你最后一次。好，等到你啊，这地方投入很多资金了，想要全部领回了，甚至又接付了一笔手续费了，你会发现最后赖群组解散消失，人再也找不到，最后你投入的本金怎样，全部血本无归啊！所以你以为免费的，到最后你所有的资金全部都被搬走了，这样可以吗？小心啊！那你说我不要汇钱给他们就好，就不会有事了吗？那再提醒大家，好，这些免费赖群组，好，诈骗手法第二点，割韭菜大法，好，你就要小心了。好，或许你以为不用汇钱过去，但他也会报名牌给你，一开始会推荐个几档热门股，可能是美股，可能是港股，然后看起来，有不错涨幅的时候，博取了你的信任，重点在勾起你的贪念之后呢，有一天他会强力推荐买进某一档冷门股，好，还要你说啊，你买了多少张，成这个对账单都要传给他。其实这些冷门股背后的主力早就把股价拉高高的，等投资人啊，因为前面好像这个报的股票有不错的时候呢，高档买入，人家主力就在趁机出货割韭菜了。等你这个大高档买入，人家出完货，股价就这样瞬间暴跌，最后赖群组又解散消失了。你钱没有汇给他，可是你也是这样损失惨重啊。所以你会发现，你想要贪图免费，结果到最后是不是我所说的免费的最贵？所以如果你真的有操作上需要帮助的地方，记得找合法这个地方的一个投资顾问公司，合法的这个分析师来帮助你，不要再贪小便宜去找那种免费的那群组了。那接下来的行情仍然叮咛大家，这地方啊，现在大盘空头市场还没有结束之前，先顾好风险，再来掌握赚钱机会。盘中满手、盘后空手的快打当冲作战，仍然是大家最好的操作选择。那如果说投资朋友需要一个专业、用心、重点是有诚信的操盘服务的投资团队、操盘团队来帮助你，运达投顾极品操盘团队高宪荣老师很愿意的在这边继续的提供大家最优质的服务，最专业、用心、有诚信的操盘服务。投资朋友都欢迎掌握这次万圣节狂欢趴大惊喜，只要520啊四折甜甜价的优惠，倒数三天，指名加入由我亲自带领的极品操盘团队，让我们一起来征服股海，共创双赢。
投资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